勇士，我们准备好了。纳兹格尼姆会告诉你，我们的盟友遭遇到了什么样的残酷厄运。死。为己有，没想到他的野心更加险恶。现在他会展开行动，实现他真正的计划，击溃所有的对手。凡是守护艾泽拉斯的英雄都会是他的目标。骑士的亚谢洛要塞移动到了冰关城塞，我的死亡之门会带领大家过去。在败给希瓦纳斯之后，大领主博瓦尔的身体已经康复，他的盟友们正在等我们过去。女妖之王在他的手下掳走各大领袖之前，攻击了寒冰皇冠，他一路杀到冰封王座，并且夺取了统御之盔。只要抬头看着天空，就能看见他这么做的后果。我从来没见过这种景象。但是毁掉头盔后，博瓦尔也因此卸下了巫妖王的重担。博瓦尔也许知道女妖把那些领袖带去了哪里。他在冰封王座等着你，而且联盟与部落的领袖也会在场。我们还没有失去一切，还没有。和平依然岌岌可危，眼前的局势并不乐观。我们的人民需要安定的生活，联盟和部落都一样。还有很多事要做。就在女妖之王摧毁头盔时，她也同时撕裂了暗影之镜跟我们世界之间的帷幕。我在掌管冰封王座的期间，曾经短暂感应到死亡国度的景象，其中有个无法逃脱的黑暗境地。片放在符文法阵的周围，仪式就能开始进行。当我戴着头盔时，我必须集中所有意志，才能克制头盔潜藏的力量。
我有好几次差点就屈服了。在我意识的最深处，我能感应到一个黑暗的存在，那不是阿萨斯，也不是奈祖奥，而是别的东西，也就是潜伏在碎裂天空另一端的那个东西。我无法与你同行，即便少了头盔，我担心我的意志还是会受到头盔真正主人的束缚。但是我们不能对这个威胁置之不理，所以你必须代替我前去。行，你将会面对许多危险，单凭你一人是不够的。为了完成这项任务，暗刃骑士团会尽全力协助你，达瑞安·莫格莱尼也自愿与你并肩作战。生者本不该越过死亡的帷幕，你这次的任务很可能会有去无回，但是我们没有其他选择，死亡即将降临艾泽拉斯，只有你才能守护他。通道开启了。勇士，你的勇气会永久流传，旅途平安。找到那些被抓走的人，把他们带回来，拯救其他人。那个女妖的命是我的。泰兰达，别这么做。Tor Elithar Theranor， 我们不能让你葬送在黑暗之中。你穿过裂隙了，很好，我们需要你才能完成这个任务。还没发现高阶祭司的踪迹，或许他领先了我们好几步。黑暗中仍存有希望，暗刃骑士团绝不动摇。设法杀出重围，我们在前方跟你会合。
我们很了解牺牲的意义。继续说，尘归尘。跟你的骑士重整队形，我们会紧随在后。我已经超出范围了。我们正在前线建立据点，来吧，我们必须守好它。永不止息。这个号角可以通知暗刃骑士集中攻击你的对手，好好使用它。驾驭你的仇恨，好好利用它。我们在前方集合，去吧。我们会这里的任务完成了，我们必须在援军抵达之前离开。只有一个终极目标驱动着我们前进，我们寡不敌众，小心别引起敌人的注意，别放过任何能帮我们找冰魔法。看来这是我们的海军总帅留下的。这场冲突似乎朝那边去了，最好在这些轨迹融化前跟上去。又有普劳德摩尔女士的足迹，最好不要解除这个魔法，我们继续前进吧。海军总帅居然能击败这种怪物，真令人佩服。等等，前面的是什么？就在前面，是普罗德摩尔女士。看来我们救回了海军总帅，我会通知安忍骑士进行下一步。我会尽力而为。感谢圣光，你找到我们了。这里不方便说话，你走得动吗，索尔？我还行。
珍娜，谢谢你来救我。有东西飞过来了，被发现了，做好准备。凡人，尽管挣扎吧，你们逃不过悲惨的命运。几个镜像扰乱敌人，我绝对不会。但是那些幻象撑不了太久，动作快！现在不是做梦的时候了。转角有个洞穴，幸运的话，我们能够躲在里面不被发现。希望如此。要是我们再次逃脱，俘虏我们的人一定会气坏了。凡人，别想逃出我们的手掌心。我们的运气用完了。骑士们，守好洞穴，我们得挡住这些怪物。我能进城去散步。我们已经被发现了，动作快。索尔说的再次逃脱是什么意思？你们已经试过了。没错，我已经逃脱过无数次，只是最后都会被抓回去。我曾经躲在这个洞穴，这里不能久留，但是能帮我们争取一点时间。又是埋伏，解决他们。总帅，在我们找到你之前，你见过黑夜战士吗？泰兰达也在这？不，我没见过他。他抢先一步跳进了裂隙，他发誓不计一切代价也要找到西瓦纳斯风行者。情况不妙，他从古老的仪式获得了强大的力量，但是我担心这股力量会增强到他无法控制的地步。法师，你的监牢正等着你，你对炎狱之主还有用处。我受够监牢了，怪物！你无路可逃，没有人能逃离猿猴。全部都会带上枷锁，我们会先杀了你。需要再靠近一点。无谓的抵抗。这里。我们在这里暂时安全了。你刚出现的时候，其实我不确定你是不是真的，也许你只是另一个折磨我们的幻象。我开始沮丧，觉得再也见不到我们世界的人了。我们压迫众生，我们必将复仇。接下来的路
会充满艰辛，知道该做什么。好吧，该从何说起呢？这里的居民称呼此处为冤侯，听说这里是一座监牢，专门监禁那些最恶劣无法救赎的灵魂。但是情况改变了，纯洁高尚的灵魂也被送到了这里，受尽折磨。没错，而其中一个折磨他们以及我们的人就是希瓦纳斯。他似乎与一个强大的盟友达成了协议，这里的魔影称之为炎狱之主。星星之火，炎狱之主掌管这个地方，我们对他所知有限，但是他显然对我们很有兴趣。他亲自监督了我们在这里的待遇。我们遭受了无数的折磨，有时就好像是在测试我们，但是他有什么目的我并不清楚。不管这个炎狱之主和那个女妖有什么阴谋，对我们来说都不是好事。我们都有挥之不去。我在逃脱的时候曾经看见贝恩和安杜因，他们还活着，我知道的就这么多，但是我找不到离开冤侯的方法，我只能短距离传送。我们可能无法逃离这场噩梦。虽然这里不断涌入新的灵魂，但是也有灵魂在这里待了非常久，或许其中有人知道怎么离开这里。我无法想象这些灵魂承受了多大的苦难，恐怕他们已经无法获得救赎了。他们转化成恶毒的魔影，游走于黑暗之中。我怀疑他们是否愿意帮助我们。暗刃骑士团有办法让王者开口，只要抓住一个魔影，我们就能逼他说出来。真正的战斗即将到来，我们还没有失去一切，还没有。他虚弱，使用头盔。
些灵魂已经过于残酷，一定还有其他办法。说了，我们必须。这个目标是很大的威胁。开战之后，我会通知暗刃骑士前来协助。我们前方的路还很长。没有希望，没有怜悯。一旦找到安杜因，我就能用法杖来定位，将我们安全传送回来。好了，我们出发吧。这里，安杜因在那。希瓦纳斯，他想对安杜因做什么？先停下来。我们不能让世界堕入黑暗。你不会得逞的。正是目光短浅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反正我们能从别人身上得到，要找东西。安杜因，你的伤势严重吗？我还死不了，幸好大家都没事。光靠蛮力是无法打开镣铐的，我们得找别的方法来救他。
你好啊，朋友。圣光会带来胜利。边有个洞穴，那里有我们的盟友会保护你。对，就在附近，他们会保护你。脱了，在守卫回来之前，快离开这里。被屈服的。
出范围了。我得效忠炎狱之主。有时候我们必须为自己的信念而战。谢谢你，我还以为我永远都无法获得自由了。别放弃希望，限制了我的传送能力，但是我应该还是能开启一道门，我就会通往法杖的位置。请带路吧，索尔，你看起来受了重伤，我来治疗。谢谢你，安杜因，能快点治愈伤口的话就再好不过了。你来得正好，这位朋友似乎有话要说，快说，我们要怎么离开这里？没有那条路早就封死了。果然有路可以离开，快告诉我们在哪。他说的地方吗，海军总帅？他说的那个大府就在灵魂之河附近，我认为贝恩就被关在那个地方。只有一个终极目标驱动着我们，你抓海洋之影有什么灵魂不管，联盟屹立不摇，我们剩下的部队会守在这里，等你找到了甬道时再通知我们。索尔，你看起来不太对劲。泰兰达还是行踪不明，我们不能把他丢在这么可怕的地方。我同意，但是我们目前束手无策，我们会尽力寻找他，但这个甬道石很有可能是大家唯一的出路。要是有办法离开渊侯，那就一定也有回来的方法，到时候我们再回来救他。听到了什么声音？黑暗会吞噬你们卑劣的灵魂。卑劣，黑尔雅，听说你被一群卑劣的勇士狠狠教训了一顿。你要为这句话付出代价，我的原始者会大举入侵你们的世界。为了艾泽拉斯。淹没吧，跟这些该死的灵魂一起淹没吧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些声音令人无法忍受。继续前进。峭壁的上方，那是炎狱之主，他抓住了贝恩。我们不能让世界堕落。可悲的凡人，你的灵魂毫无价值。贝恩，不！他的伤口正在恢复，但是灵魂依然很虚弱，我从没见过这种情况。我曾经见过，
在一个非常遥远的地方。庄卡尔，洛帕尔，让荣誉为你指引明路。十字弓，我宁愿近距离面对敌人。这个还挺重的，我们来看看还能找到些什么。我向来不喜欢杖类武器，但至少它不会在近战攻击时折断。我们继续找。这把还算可以，不过我实在不懂为什么联盟这么爱用剑。哼，剑身太长，重量不够。太长，这个总比没有好。我们再找一次。我需要目标。终于，这才是战士该拿的武器。等遇见炎狱之主，就让他尝尝我的厉害。幸会。为了艾泽拉斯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一定就是这把匕首，它上面还有贝恩的血迹。庄卡尔，团结就是力量。我要弄断这把匕首了，大家提高警觉。诅咒在撕裂他的灵魂，你必须快点击败他。贝恩，撑着点，别让炎狱之主得逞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贝恩，听得见吗？
安杜因。啊，我还以为我没救了。就差一点，多亏了这位勇士。英雄，我会永远记住你的恩情。什么风把你给吹了？我希望能有更多时间等你恢复，但我们得走了。我们在寻找位于大府的甬道石，你有见过吗？我在山脊的高处见到一座古老的石碑。它看起来并不起眼，炎狱之主的部队也没有严加看守。你认为那是什么？我们离开的方法，希望如此。真正的战斗即将到来。炎狱之主的手下太多了，我们没办法一路杀过去。真的，你能隐藏我们的行踪吗？我的法术可以瞒过大部分的守卫，但是有一些或许还是能看穿。靠近一点，别引起他们的注意，先停下来。小心点，这些眼睛可以看穿我的法术。炎狱之主的部队数量我的法术距离有限，烧军团，而且还在持续增加。无数的灵魂不断涌入渊壕，这些王者来自艾泽拉斯、德拉诺以及我们不为所知的世界，全都被送来这里。先停下来。最后沦为炎狱之主的武器。尽管希瓦纳斯做了许多坏事，但我真没想到他竟然还能如此恶毒。前方的平台上，那一定就是甬道石，我们得在炎狱之主发现之前到那里。听说甬道石已经失效，但是它似乎对我们产生了反应，我找不到启动它的方法。我认为甬道石不是对我们产生反应，而是对这位勇士。正义是值得捍卫的，保持警戒。等炎狱之主发现我们的计划，他就会派部队来阻止我们。我们唯一的机会，就是在甬道石充能完毕前守住这里。一秒都不能松懈。受创者的是我，竟然会回应凡人，这怎么可能？云信者，拿下他们！守住，务必让甬道石充能完毕。
阻止过无数的部队，我们绝不会屈服的。就快充能完毕了，坚持下去。石似乎停止充能了，永道石正在回应你，勇士，试着启动它，我们会应付炎狱之主的部队。没人能逃离冤侯，放弃无谓的抵抗。他们停止前进了。圣光与我同在，在这里也一样。上吧，勇士，上！正在攻击奥瑞博斯，保护审断者。等一下，他们身上是有冤猴的力量，可是我感觉得到。糟糕，怎么可能？我们依循使命，我们要立刻把他带去给监督者。陌生人，跟我们走。占卜者的报告不可能有错。整个猿猴震了一下，就像对某些变化起了反应。肯定是凶兆，这代表什么？监督者，这位陌生人出现在城市的边缘地带，我认为他是活着的凡人。每个灵魂都有自己的位置。又是意外的发展，我们要好好接待对方。奥瑞博斯欢迎你。永恒之城亘古长存。奥瑞博斯的每个侍从都认为冤猴牢不可破，那些邪恶的灵魂被封印在里面，永世不得超生。这个凡人能逃出去，代表监狱有漏洞。如果真是如此，监禁者有可能……卡德伦，卡轩，赞美使命。过了这么久，审断者终于有动静了。荣耀之声
真是惊人的消息。不久前，渊侯的边界出现了一阵不小的骚动，然后这个凡人突然现身，宣称自己刚从那里逃出来。活生生的凡人会出现在这里，一定也是使命的安排。如果审断者对此有反应，这或许就是唤醒他的关键。这个凡人有觐见的资格吗？他们很可能是炎狱之主的间谍。卡薛尔，审判灵魂是审断者的职责，没有我们插手的余地。我会把这个凡人带去见他，我代表他的话语。聆听他的祝福之声。聆听他的祝福之声。有什么消息？你的道路已定。凡人，我祈祷审断者会因为你的出现而醒来。我为沉默的主人发声，他完全没有动静，无声亦无息。当你抵达奥瑞博斯时，我在这么多的循环中首次看到他有动静，这让我燃起一线希望，他有可能醒过来，重拾备受祝福的使命。区区几个字无法描述那过去的荣耀。走上前来，容我向你展现。说吧。太初以来，暗影之境维持着完美的秩序。永恒之城奥瑞博斯坐落于无尽来世的核心，闪耀着无比光辉。凡人的灵魂一个个来到审判者的面前，而睿智的审判者会经历灵魂生前的一切，借此他能公正地安排每个灵魂应得的来世，直到就在那恐怖的瞬间，完美的秩序就此破灭。从那一刻起，无论是善良或残暴的灵魂都没办法前往应得的来世，只能堕入冤侯当中，受到永无止境的折磨。现在充满灵魄的灵魂全都进入冤侯，我们努力想阻止，好唤醒我们备受祝福的审判者，却徒劳无功。少了灵魄，暗影之境会陷入干旱，来世的孤立会越演越烈，恐惧和不安会腐蚀我们所有人。无数灵魂前去喂食炎狱之主，我担心他会越